B 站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傅佩荣。我们一起来拨开迷雾读国学。这一期要读哪一本经典呢？荀子。一般人听到荀子啊，就会觉得说，哎，这个人很有学问呐、啊，他教你怎么念书、怎么修养自己都很有道理，他对于礼跟乐呢，哎，也都说得很透彻。同时呢，更重要的是，他自称是儒家的正统。但有个问题来了，他怎么会教出两个法家的学生呢？李斯跟韩非。所以，我们这一集要简单介绍一下荀子的思想，大概怎么回事。先说儒家，前面有孔子，后面有孟子，孟子之后大约50年，出现了荀子，这是大概的年代上的关系。荀子比孟子要晚，但是荀子书念得很好。古代所谓的书念得好，就对于传统的五经啊，《诗经》《书经》《礼》《乐》，还有什么《易经》《春秋》这些，都有自己的见解，可以拿来教学生。荀子是很有名的老师啊，但是他那个时候已经是战国时代中期以后了，慢慢接近后期呀、啊，所以天下很乱，而齐国呢，那时候非常富强。就成立一个学派，叫做稷下学院，也可以说是古代一所研究院了、啊。像荀子这些老师啊，都在里面做研究、教书。他曾经3度被推为稷酒，等于是当院长了。所以他学术上的成就很高，很受推崇。他后来到楚国去，封为兰陵令，当了县长。哎，做官也做得不错啊。但问题在什么地方？他到底有什么样的观念呢？他认为自己是儒家的传统，直接孔子的学说。说到孔子的学说呀，本来就有2个重点呢、啊，一个是礼，一个是仁。礼就是从周公治礼作乐传统的观念接过来，一个是仁，仁义的仁，就找到人性的基础，认为说一个人在世界上为什么要行善避恶呢？这个力量由内而发，因为人性向善。但荀子呢，他重视的是礼这个字，重视礼这个字，他怎么解释呢？他说礼太重要了。他谈到礼的时候呢，他就会强调，人类啊，天地是生命的来源，我们的祖先是我们人类的来源。然后呢，军师、国君跟老师是社会安定、好好统治的来源。你根据这3点来看，不错的哦。天地之间有万物嘛，万物的生命都来自于天地啊。那人类的生命来自于祖先，人类的祖先。那你在社会上要能够长治久安，大家过上平安的日子，需要国君跟老师。而国君跟老师所凭借的是什么？一个是礼。我们以前谈到礼的时候，也强调整个古代中国文化用一个字来说就是礼啊。荀子特别重视礼。问题来了，他对礼怎么解释？他说礼有2个重点，第一个是养，第二是别。养就是养人的欲望，让大家都可以有什么欲望都可以满足。所以你合礼的话呢，合乎这个礼的规定，大家都可以得到适当的满足。另外一个是别，别就是分别，长幼尊卑，每一个人在什么身份地位，有什么样的待遇，过什么样的生活，要分清楚。哎，这都说得相当合理的，但问题在于最后一点呢，礼怎么来的？这里就牵涉到什么问题呢？他对人性的看法，他认为人性是恶的，那礼怎么来的？哎，古代的圣王所制作的，问题来了。如果人性是恶的，那古代的圣王也是人呢、啊，也应该是恶的、啊。那他们怎么制作礼出来呢？所以荀子整个的思想在这个地方有一个明显的漏洞。他说礼啊，是百王之所同啊，自古以来都是一样的，不能没有礼。但是你问我礼怎么来的，他的答案就是一句话："未有知其所由来者也。"没有人知道礼怎么来的，反正就是一代代传下来。但是最早制作礼的是谁呢？古代的圣王。请问，圣王跟人一样，
都是姓鄂的话，他们怎么制作？荀子的说法很简单，经过重复的实验错误，圣王比他聪明，脑袋好，看清楚了，哎，社会没有礼，那就麻烦了。所以他们制作的礼啊，让社会安定。我刚刚提到，它里面牵涉到什么人性的问题，这就是荀子思想的重点之一。怎么说呢？我们谈到人性啊，都知道孔子在《论语》里面并没有说人性是什么，只说性相近也，习相远也。人的本性生下来是相近的，后面的习惯，后面的各种因素的影响，人的行为表现就隔得很远了。到孟子的时候，他用两个字叫性善，他意思并不是性本善哦，因为孟子说得很清楚啊，在尧舜的时代，老百姓吃饱喝足，没有受教育，就接近禽兽，哎，需要教育。荀子知道孟子说性善，他就说错了，应该是性恶。如果性善的话，为什么需要老师、需要教育、需要礼仪？哎，荀子的问题是有道理的哦，但他是把孟子的性善两个字说成性本善，所以你不需要什么后天的教育啊。孟子没有那样说，孟子也很重视教育。好，这说明什么？荀子为了建立自己的理论呢、啊，说，哎呀，人的世界上你不要靠什么好心做好事，那个没用，要靠礼仪来规范。而人性本身是恶的，他怎么解释？他把人的本能当作人性，他的说法有他的道理啊。他有一句非常标准的话，叫做“性者，天之旧也，不可学，不可恃”。这句话，他说，性啊，是天生下来怎么样就怎么样，你不能把学来的当作性，不能把做成的事当作性。哎，这话是对的哦。一个人生下来有手脚之四肢，还有各种本能、冲动、欲望，这就是性。你如果把这个当性的话呢，眼睛喜欢看，耳朵喜欢听，口喜欢吃，这种欲望的表现出来之后，大家争成一团嘛，乱成一团，到最后呢，结果是坏的。从结果来看，人性，所以说性恶。其实荀子说的只是性的本能啊，是替自己考虑，人与人相处到最后一定相争，到最后一定乱掉。他从这个方式来说，性恶其实有他的道理，也有他的困难。为什么？你讲到人性的时候，当然要从人性跟动物性的差别来看嘛。你没有注意到差别吗？有的，荀子这么好学的人啊，学问这么好的人，当然注意到差别了。他说过两次，第一次他说人跟禽兽不一样，因为他能够分辨，来了，分辨。分辨代表什么？我有认知能力，能够分辨谁是长辈，谁是晚辈，什么是该做，什么不该做。这是人跟动物不一样的地方，在于分辨。好，他进一步来说，说得更清楚了。他说水跟火了，有气而无声，草木有声而无知，禽兽有知而无意，人不一样哦，有气有声有知还有意，意就是道义的意，代表什么？他对世界的观察相当清楚，一层一层上来，水土是一般的矿物啊，到草木有生命啦、啊，到动物的话呢，已经有知觉有反应能力啦，到人的话可以分辨道义。你如果把前面的分辨跟这边的道义合起来，那么人性应该是有希望，像孟子说的一样啊，真诚就有力量由内而发，让你行善呢、啊。荀子不往这边想，他还是要强调，他说人之性恶，其善者畏也。什么意思？他说人的性啊，本来是恶的，他如果有善的话是畏，畏就是虚畏的畏，在这里不是虚畏，是人为的意思。所有的善都是人为出来的，人做出来的，你生下来并没有善哦，善是你受教育之后呢，有了礼仪各种要求规范之后，你做出来的行为称为善。说实在，这样的定义啊，我们都知道有一些漏洞的。你说这个做出来行为是善，那恶也一样需要做出来才是恶啊，你不能说恶是我天生的欲望，它发展到最后会出现坏的结果，所以人性是恶的。那善呢，一定受教育之后才去做出来的行为，恶也是行为啊。所以这就是荀子的问题了。更大的问题何在？荀子写一篇文章，
叫做《性恶》，里面就批判孟子，很可怕。四度点名孟子批判了、直接说孟子曰性善，非也，错了。你看孟子并没有说性本善啊，荀子把它讲成性本善，然后说你这样子还需要教育吗？人都需要教育，那你孟子不是自相矛盾吗？你说性善又强调教育，这怎么说得通呢？就这个来说，荀子没错，但他先误会了孟子呀，所以后面就一路发展下来，人心是恶的，所以他教出来的学生李斯变成秦始皇的宰相，韩非变成法家的首席代表。问题在哪里？跟这边有关哦。但是更重要的是另外一段讲到天论。说到天这个概念呢、对儒家来说非常特别。你看孔子，三十而立，四十而不惑，五十而知天命。你学儒家一定要知道天是特别的概念，它是有传统的哦。天生真名，天作高山，就是我们把人类把世界都归于天作为最高的主宰，最高的来源。这个天不是一般的天空哦。到孟子的时候也说，一个人静心的话就会知道自己的本性是什么，然后呢就会知道天是什么，也都跟孔子很类似啊。我们还记得孟子说的吗？天将降大任于世人也，天要给你大的任务就要先考验你啊。这个天都不是天空哦。哎，到荀子不一样了。荀子写天论第一句就是说，天的运行规则啊是有恒常的，不会因为爻而存在，也不会因为夏桀这个坏人而消失，叫做天行有常，不为爻存，不为桀亡。那你这一来的话，这变成自然界的天空啊。所以后代人呢、到今天很多学科学的人呢、比较喜欢荀子。为什么？荀子说天就是自然界嘛，有它的规律嘛。与其你去歌颂天、崇拜天，不如怎么样？了解天的规律，了解之后加以掌握，用来对于我们农业社会啊，对于人的需求有更大的帮助嘛。知道什么时候刮风下雨，你不要以为有什么后面的神啊、鬼啊，不要这样以为，它只是自然现象而已。所以荀子的天论呢、反反复复就是要设法去除古代的迷信，这点是好的，但是他去除的太过头了。把天当作纯粹的自然界，当作天空，中国古代讲天从来没有这么纯粹的用法。你想想看，古代帝王称为天子，那个天就不是天空啊。一直到帝王专制，到了清朝发布诏令还要怎么说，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，那个天是天空吗？当然不是嘛。所以这就是荀子的问题了，他为什么会这样子呢？因为他的年代比孟子更晚了50年，一方面学到儒家对孟子他很有意见，另一方面呢，道家思想开始发展，前面有老子跟孔子年代接近，后面是庄子跟孟子年代接近，荀子通通学了。不要忘记哦，道家跟儒家最大的差别之一就是儒家的天是古代的天命的天，道家的天是自然界天地的天，上有天下有地，天地万物啊。荀子两边都接受之后呢，无法统合，就这里取一部分取到理，儒家的理，这边取一部分取到道家的天地，到最后协调不起来，所以他的理论不可能很完整。荀子后来有点对儒家思想真是很批判了、他怎么说？他把儒家分为好几种，在他口中孟子变成俗儒，俗就是通俗的俗，孟子变成俗儒你能接受吗？前面还有大儒、雅儒，都只有孔子跟他几个学生可以称，但是孔子的学生也被骂得很惨了。像孔子有三个重要的学生子张、子游、子夏，被荀子说成贱儒，卑贱的贱啊。我有时候念书念到荀子吓一跳，说怎么窝里反呢、号称自己是儒家，是孔子的直接的这个传人，结果对孔子的学生点名，那三个都是很有名的、是孔子相当杰出的学生哦，把他们说成贱儒，把那个孟子把发挥孔子的思想发挥的这么完备的，讲浩然之气的，居然把他说成俗啊，俗不可耐一样。那你荀子本身又有什么地方特别高超呢？
我们不见得能够从他的著作看得出来。这就是荀子思想的特色。他后面教出的李斯、韩非成为法家，我们将来介绍韩非子的时候也会知道其中有些相关性。中国后来啊，谈到所谓的三纲五常的三纲，君为臣纲，父为子纲，夫为妻纲，把那个君臣、父子、夫妇三个并列的，谁开始的呀？就是荀子。他忽略的讲五伦的话还有什么？还有兄弟啊，还有朋友啊，他这里没有特别谈。所以这一来的话，这个思想传到法家手上，到了汉朝就变成是三纲五常的思想了。像这些都是学术上一些比较细节的，但是又相当重要的演变，我们必须知道。所以荀子你说是儒家吗？他确实学的儒家，以儒家正统自居，但他教出两个法家的学生，中间的转折也就是我们今天所谈的重点。我们这一集就谈到这里，我是傅佩荣，谢谢你的收看。